振格，68岁，丧偶，长春市公务员退休，退休金5800元，有双保，住房面积155平米。马大哥上过一次我们的节目，退休前是一名副处级的警官，退休以后呢，却穿上了围裙，成为了一名超级奶爷，把3个孙子照顾到了上学的年纪，他也开始考虑起自己的幸福了。喜欢开车自驾游的马大哥呀，只想找一个不烦孩子的人，周末在家带带孩子，平时没事呢，就开车出去看看风景。节目播出看没看呢？看了，哎呀，看这家伙，全国人民都知道了，都。你觉得咋样？还行吧。你有没有觉得你在电视里还挺帅的？哦，那我本身就挺帅的。本身就帅，这是让电视更帅了，那可不，就老帅哥了啊。对，要咋说老帅哥呢？老多人相中你了。节目播完，我宁可不找不合适的，我不找。上次马大哥的节目播出后，我们节目组就陆陆续续收到了不少女嘉宾的电话，说对这个顾家的超级奶爷很有好感。这不啊，家住在四平市梨树县的林小梅林大姐就是其中的一位。哎，大姐您好，红娘甜甜，你好。林小梅64岁，丧偶，梨树县郭家店植物油厂工人退休，退休金2100元，有双保，住房面积79平米。那个，我现在给我姐姐打个电话。为啥呀？我那个就心里不踏实，没就像没有依靠似的。姐，你现在过来吧，红娘来了。哎，怎么走呢？啊，你往这边走呢。哎，那好了，来了。红娘刚进屋，林大姐就给姐姐打去了电话，让姐姐赶紧过来陪她。大姐说自己家里兄弟姐妹7个，她是最小的，所以这哥哥姐姐呢是处处都替自己操心，很多事儿啊都不用自己拿主意，甚至对于这次相亲都是姐姐替她报的名。反正啥事啥的，就是也自己也做不切主，所以说我姐就极力的，就是上咱们蓝宝组去给报名去。啊，是你姐姐帮你报的名？对。林大姐说自己是在电视上看见马大哥的时候才有了要报名的想法，可是当时因为抹不开面不好意思，一直在犹豫，后来姐姐果断替自己做了主，于是才有了今天的故事。正当红娘和林大姐唠得起劲儿呢，这敲门声突然响了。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红娘甜甜。你好大姐，红娘甜甜。这是我姐姐。别脱着鞋了。刚才这个大姐说是你给她报的名啊？我给她报的名啊。对，我上岁数太大，对，不轻啊似的，对，还是找个伴，是不是？对对，那也是陪伴她。姐姐说了，林大姐的爱人在今年的2月份因为肝癌去世了，林大姐一直走不太出来，所以家里就想让林大姐赶紧找个伴儿。但是啊，这林大姐一脸的抹不开肉，是真让姐姐跟着着急呀。看到马大哥，姐妹两个人都觉得挺好的，所以就给节目组打来了电话，替林大姐报了名。姐，你觉得那个大哥是哪方面挺好的？然后觉得他跟那个咱家大姐，我看他就和他先头那个对象性格说话呀，嘁哧咔嚓的。办事儿啊，你就虽然说你说没办事儿，但是一言一行瞅出来这人行。你看那家务活你都会做，有几个会做的呀。